将近差不多是百岁了，大家人拢真疼，知影伊有病啊，咱都该带去到台北就医啊，爱国再转去回诊啊。你想，伊是毋是伫德行中嘛是有福的？啊，毋过不管是安怎的福啊，伊的性命呢？在我们的人间界20年他已经百岁了，命也是无长啊，尤其是呢身为畜生啊，就是有苦也说不出啊，可以得到这么好命的也没有几只，你有看到有的狗啊，这样流浪在外口啊，和主人家放弃啊，规身躯拢是皮肤病啊，腰啊、饿啊，到处都互人赶。你看，叫心多啊，有遮尼真多呢，不受尊重啊，而且呢，互人放弃，而且呢，病痛丁心，这足多啊。你想，六道的内底是毋是真苦呢？在畜生道了后呢，伊是毋是安尼的业都尽啊？业未？有的人依报未尽啊，除了呢，爱犯罪拖来行以外呢，嘛个爱互人食骨，爱个互人乞。安尼是毋是幸运啊？呢也未啦，依报呢，搁来生人中，来生人中啊，为他努力，安尼嘛是搁报啊，做牛做马拖搁无够，来生人中爱搁做人的路甲地，啊看看。即嘛嘛真侪生伫迄个贫穷的国家，那现在的世界呢，都比较呢较接近啦，所以有诶爱离乡背井啊，到其他的国家呢去做外佣外奴，这嘛是为着生活。离乡背井，爱去家人劳动做工，这嘛就是啊，为他努力。搁再呢，衣不蔽形，身躯无衫好穿啊，实在是穿甲真破啊，实在是呢，粪扫堆捡起来的衫来穿。阿尼个国家伫现在啦，还阁真侪，尤其是最近啊，气候已经呢造成了逐天逐天都有伫世界不同个国家爆出了灾情，无家可归啊！那还阁有啥物其他个物质？就是啊，真侪人连衣服嘛无啦，食的物件嘛无。现在所靠的呢，是世界人道团体，但是有的呢，国际间去救济啊，伊呢，惊伊得袂到，所以暴动啊，用抢的啊，这种恶性的循环。伊暴动，伊用抢的，变成了真侪的慈善机构唔敢挖进去，这就是恶性的循环嘛。这就是唔知影道理，所以有诶国际救济机构就把物件交予政府，政府呢就囤积起来。灾民啊，
贫穷的人根本都是得不到，所以咱要直接到位，双手去付出。但是呢，在安尼这里家，治安不平静，人心呢，这里家公共无按照轨道，啊，我要安怎会安心呢？所以呢，为着真多呢贫穷的国家，受灾受难中，想不出一种好的办法，安怎呢？去降服伊的心，安住伊的心，付出呢？这个救灾不济，实在是无计可施啊！每一天，那想到安尼，心啊，真正呢矛盾啊，唔知要安怎，所以讲贫穷困苦啊，人力太尽，人力太尽，就是讲这种已经到贫穷苦难中啦。这是无按照轨道，所以变成了危机啊！重点，这呢，就是我拄则所讲过去。虽然苦难遐尼多，到底要安怎去帮助？因为呢，伊做人的道理拢总呢丧失掉去啦，唔知咩？用什么款的轨道啦？这个道就是理嘛。用什么款的轨道？什么款的道理？先去安抚因，无计可施呀。所以这类的人呐、在佛经内底呢，阿弥的解说是经过了脱生道啦，受尽了苦难。依步未尽，也未行尽呐、啊。但是呢，伊脱生的业已经尽，伊会当来人间，但是人间苦难的业也过也未尽，也过受这种的报。伊生在最贫困的国家，伊所住的地方呢是多灾多难。顶顶顶顶的苦难，顶于是人间的地狱啊！苦难的所在是真多，譬如讲，在伊索比亚，会记得点，真多真多年前，咱呢去救灾，同时啊，嘛要去探讨因的社会。生活形态，去到半路，大家人拢腹肚枵咯，想要找一个所在来吃饭啊。半路讲有一间呢，伫咧卖食的物件，入去到内底，哪有啥物物件好食呢？煎的饼好新呢，是安尼砍砍哦啊！看到呢，就是腰嘛饱咯，吼、哦，这呢就是因的心态，哪怕呢是贩卖啦，食物呢就是安尼，人看到够腹肚好吃，所以忍着腹肚枵呢，再向前继续行，到个船路呢，迄、那个船路呢。已经啦、有人伫咧办喜事，什么喜事呢？娶结婚啦、新郎呢12岁，新娘11岁。哦，感觉不可思议呀、啊！是安怎这囡仔？